OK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简报的部分哈。首先，其实我们今天主要用的都是免费软体，甚至有一部分是属于线上服务。线上服务，因为其实现在要做录影，真的不会太难，免费工具很多。那我比较常用的，其实平常我最常用是这一个，中间摆在中间这一个，好，摆在中间这个。那其实呢，如果你只是一般性的使用，你也可以用这个线上的。好，或者是左手边这个 ActivePrinter，这个会跟各位学过的一个软体很像的。做简报是哪一个软体？PPT 叫 PowerPoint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软体是那个学习曲线算最低的，因为它跟简报基本上一模一样，只是拿来当录影而已。好，拿来当录影。好，那我们往下看一下，你先看一下这个。一般大部分大家的比较有经验都是像这样做录影，像这个我是在学校也是研习的课程，他就在后面架 DV 把它录下来。但是这样录下来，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在哪里？在荧幕上的这个其实是看不太清楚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有一个很大的缺点。那么如果说你要看得清楚，又要照顾到全场，那这个就除非有人在那边 zoom in zoom out 导播在那边，不然的话其实效果就会比较差，哦，效果比较差。另外呢，其实有些学校，像我们学校也有一间特殊的会议室，它是什么？同步录影，就是老师的会录一个，在这边录一个画面，然后呢，老师的电脑又录一个画面，也会自动分段，这样。可是缺点就是你一定要到那一间教室，而且虽然它有自动分段，有什么缺点你知道吗？10分钟一个段落。反正你也不知道干嘛，你还是不知道那一段里面讲什么，还是要一段段看，对不对？所以虽然说看起来好像很先进，可是事实上其实使用起来还是不是那么方便。那我们往下走，这里，像这里，这个都是我直接上课，我们刚刚有看到那种，看一下，哦，还好，有没有？我上面都会有写，我什么时间做录影的。所以你这样，你可以知道什么时候的我。OK 哈，好，那我往下，来，往下一下，我们看后面这里。那其实除了这几种方法以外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这边呢，还有像一般我们做蓝绿幕去背，这个我应该回头一下，在这边。这里有，这个就是用蓝幕或绿幕做去背，有没有？我们现场这样拍，哎，这个是已经手机拍好的画面。那您看一下，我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哎，应该还有一个。这个是当天的拍片现场，对不对？同学都站在前面，那你刚刚看到那一段是用手机真正把那个栏目里面拍起来，那这个呢你就需要后置，就需要后置怎么样？把它放到我们的软体里面直接去做去背，包括像威力导演也好啊，你看可以像这样放进来，这样有没有做去背？虚拟摄影棚做的就是把这个过程直接怎么样？直接钱花下去就做好。那你如果用软体的，就是你要花时间做后置嘛，这样清楚吗？你们想不想拍这种影片？想哦，哦，你还有美国时间哦。大部分老师都不太想，因为怕这种会吃螺丝啊，对不对？要重拍哈、哦，要花时间呐、啊。那所以呢？我们来看一看，其实有几种不一样的制作方式给大家做参考哈。好，那我先稍微介绍一下，一般来讲，我们这个各位那个心智图讲义上就有了哈。比较常见的付费的大概是这几种，好，这几种比较多。那 PowerCon、AverCon 应该是国内市占率最高的，所以搞不好可能我们学校老师也许有人在用，哎，因为这个是国内
开国内的厂商，那也是相当不错，好相当不错。那我们呢主要用的都是免费的，好，主要都是免费的。那以这几个来讲，哈，以这几个来讲，其实像我刚刚讲过的，主要我是用大概是这几个居多，好，这几个居多哈。那当然每一个都有它的优缺点呐、啊，也没有说好一定做全部都好或全部都不好，看你的需求。好，那刚刚呢，如果你万一老师或者同学你有需要的是另外一个，因为我刚刚有一个研习前的调查，其实没有时间让各位先填写一下，你有没有需要把手机上的画面录下来的？有些时候你的教学可能是在手机上啊，对不对？或者这个东西怎么操作，那手机上也有很多免费的。好，那我是比较推荐这一个或是这一个，这两个都蛮不错的，这两个都蛮不错。所以如果说你有手机上的画面你需要把它录下来或拍照的，这两个软体都可以帮你，两个 APP 啦，哦，它是两个 APP 都还蛮不错的，这个你可以参考看看。当然你也可以像我刚刚那一种方式，有没有？我直接连到我手机，那我把这个萤幕上的画面拍下来，是不是也是等同把它拍下来，对不对？这也是一种方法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因为现在大家的装置很多，所以呢就只好要摆很多工具在这边，好，摆很多工具，因为到底哪一个适合你不知道。好，好，那刚刚用的那个叫 TeamViewer， 这个应该是目前全世界最大的一间，就是这种远端服务的哈，远端连线服务或者远端会议服务的一个公司，它都有免费版本，好，都有免费版本哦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让各位实际稍微测试看看哈。好，那我先稍微讲一下，到底你要做这些录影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？假设你只录萤幕上的画面，那大概要注意的比较少。可是如果你有跟我一样的需求，你要拍现场的，你要拍现场的，可能你就要稍微准备一下什么硬体的东西，哎，硬体的设备哈。那包括了，比如说哎，麦克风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用单一个麦克风，但是我是蛮不鼓励，因为外面是有卖那种单支麦克风的。我比较鼓励各位前面那一颗球啊，你们前面不是都有一颗球吗？啊，抱歉，后面是面包饼干网络摄影机，因为网络摄影机通常都已经怎么样，内建麦克风，对不对？新的应该除非你是很旧的版本啊，不然大部分都是已经内建麦克风。因为你用网络摄影机，其实你插进去的话现在都免 driver， 直接就用的麦克风，不用再做设定。如果你是单纯只有一支麦克风那一种插进去的，每一台电脑的音效卡通通都不一样，所以你反而是比较麻烦。好，所以我会比较建议您可以直接用这样子。那另外呢，您可以搭配一个像这个你不用的智慧型手机，其实也是可以拿来用啊。事实上本来我是要把这个架在后面，因为我们上课后面还是眼睛在看着，这样通常同学会比较认真开玩笑，就是说如果你有需要，比如说我们一般的教室，那可能老师需要把现场把它放进来，那这个时候可以搭配这个。甚至你们很多同学都还有准备一个东西啊，有些人手机有没有都有加一颗，都有戴眼镜呢、欸、啊，这个啊就给它夹在这里啊。有的人不是有这样，然后就自拍，就比较，不然你没加这个，自拍头都很大个呢。我部落格有一篇文章就是写这个，可是我们可以一样可以用在什么？我们的 notebook 上也可以用在你的，当然手机上一定可以的啊，就是 notebook 上的那个也是一样。比如说你要跟同学做视讯会议，对不对？你不觉得每个同学头都很大颗吗？加这个会变显得很小颗。好，就会小很多哈。所以如果你有兴趣，我部落格上有一篇就在介绍着。那另外还有一个，除了你用脚架外，其实这个很好用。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不是叫舌管吗？可以弯来弯去啊。因为这样，你看我在那边角度是就比较好调整。不一定，因为有些时候像。有些地方像我去东吴，他们那个教室的那个讲师的那个距离就会很短，我如果放脚架可能就没有空间，那你用这个是不是就很方便？
而且一般教室也可以用啊，你还可以随时调角度，是不是就方便很多？当然，如果你真的不得已你要这样，我也是不反对啦。如果你一定要挂在脖子上，哦，也是一种方法，只是说就是它比较灵活，它在角度上比较灵活，所以一般教室也是可以用，哦，一般教室也可以用哦。那这个是在硬体的部分，可能如果说你要拍现场的话，您可以参考的。那有的摄影机是有所谓的人脸追踪的功能，好，有的部分是有人脸追踪过，那这就看了哈。好，像在这边，来给你看一下，有戴眼镜跟没戴眼镜插在这里，有没有我的网络摄影机有戴眼镜？上面呢？这样你有没有觉得这两张比较不一样一点？头没那么大颗嘛，一样的角度，好，一样的角度，这样就会好一点。好，这个是给大家稍微看一下，其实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可以有这样的一个选择方式。那软体的部分就比较没有太多了哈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这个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怎么弄啦。首先第一个等一下你可以试看看的，但是我这一台好像装不起来，可是我不知道各位的行不行，你可以先试看看，待会第一个用所谓的免费的线上服务就可以。那今天介绍的我先调查一下，请问你的电脑有那个用 PC 的还是用 Windows 的还是用 Mac 的？应该我们学校比较多有机会同学有用 Mac 对不对？有哈，今天介绍的大部分 Mac 都可以用。你知道为什么我要特别强调吗？因为我过年后参加一场那个小朋友的研习，怎么制作电那个智慧型灯泡，结果呢现场家长要自己带笔电或平板嘛，现场笔电一打开，一半苹果一半 PC，吓死人了。所以那个现在 Mac 的市占率提高不少，好，所以我尽量就是介绍两个都有的，至少你比较方便，好，比较方便一点。好，那这个我就这一段我先到这边，等一下呢我们就进到这里来咯，好吧。